现在是凌晨2点钟，抢修个电路。我们在日常检查中发现有一个商户电表进线温度异常，线皮都软化了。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不知道哪个大神干的好事。空开上端进线用的是6平方，下端出线用的是35平方。商铺装修时功率是按10平方线做的，所以过载温度高。我们准备把它的空开上端的进线换成16平方的，足够用，而且还有很大的空间。视频中的画面是已经改过的，没改之前忘录了。趁着大物业没来，我们做准备工作，把16平方这端的线鼻子压好，时间刚刚好。大物业来了，我们去配电室断电。我去真黑。先让师傅把灯打开，找一找，看看是哪个柜子，哪个抽屉。你刚一批气吗？这里，这。那是关于脾气。上进了，年轻上进做这事。这样啊。先断电，再抽出抽屉柜。上去看看断的对不对。好，确认没电了，就开始干。先把它原来6平方的零线拆掉。刚才做的线有点长了，直接切掉。OK， 现在先把零线给它接好。零线处理好之后，拆它原来6平方的象线。这400安空开的螺丝真的不好拧。你看，这里是35平方的多股线与6平方的线共同压在一起的。我们要把这根35平方的线与16平方的线压在一起，用的是70的线鼻子，中间有很多空隙，用多余的线塞紧，再压线鼻子，要不然压不紧。这手动液压钳压起来真费劲。费了9牛2虎之力，终于是压好了，看看效果，这绝对没问题。做好绝缘，装在空开上，锁紧螺丝，去配电室送电。这边表头显示没问题，我们去现场测一下。任意2项都是400多伏，没问题。OK， 这样我就完活了。感谢大家观看。